大家好，我是可丽欧。今天教大家，如果你在喉咙痒或是想咳嗽的时候，可以怎么喝咖啡呢？首先，你需要一杯热美式或是热拿铁。今天我们准备的是热美式。接着加入这个川贝枇杷膏，我在家都是加1平匙左右，你可以把它直接就这样很潇洒的加进去。好，我们需要拉拉来帮大家试喝咯。有种薄荷甘草味，很适合喉咙痒的时候又想喝咖啡的时候一起来喝，推荐给你。